这次的山坨兒颱風讓高雄放了整整四天的颱風假，超強的陣風和不間斷的雨量，也讓家裡的抽油煙機排煙管變成進水管，沒有外陽台的窗戶也因為太強的風雨，溝槽都成了小河，就連前後都有陽台的娘家，天花板也開始滴水。没想到高雄会遇到这么大的风雨，希望大家都能平安无事。